败，怪你当初不应该。男生应该为将来提出勇气来，暂当情是迎风走天涯。爱情藏在心内，何必求你来排解？离开你才应该。为了要保护老叔叔安全，列兵劈个魔精以混沌了开。降魔前后急攻，竟然已经陷入苦战咯。可惜混沌了开，显出了原形。哇！ 青眼回想也不甘示弱，显出了罗汉真体。罗汉真体金光四射，当台不魔回合，才来修你的性命哦！真是可怕的妖怪。 师弟听者，我的身躯被禁在南天山东北角的石洞，你着赶紧来哦！竟然到底发生何事呢？为怎样地上哪有这口的波动呢？ 当机红魂接近波动，大事起了变化咯！我可以是新宝，动作相当的敏捷哦。你是何方的妖怪呢？我乃不膜拜行第五。 多贵起来名咯！原来是乱世妖孽，对，阿魔就是乱世妖孽，姬红魂，人称你是天命金都，那今天起来名，以刀对刀，你要有相当的觉悟。 是妖孽非敌不可，只怕你无这种的能耐啊！神道对鬼道，正邪不两立，相逢即日难分上下。可惜要梦境，也上阵帮助咯。 以小子留神啊！多贵吸血灵最厉害的一招。后会有期哦。现在一触即发，什么人发动气功呢？是我。 哦，原来是老师。老师教导，以为多余免礼啊。姚梦清，为怎样你也成为老师？难道我讲错吗？凡事比咱年长，又是咱尊敬的人，
请问老师，行为合理啊？哼，老师，你毋是被混沌妖怪劈个毛精？哦，你以为我死了吗？其实我用金线脱壳，张寿王如土丘，敢真正挣扎就会死呢？真是使地主喜出望外。今天有三喜，也可说是惊喜。喜从何来？老汉无死，对大地你来讲就是头一喜咯。第二喜就是你的心上人当教主特别甲你见面咯。当教主贪无虚荣，我不想要甲伊见面。你讲当教主贪无虚荣，是早就已经改嫁他人咯。当教主改嫁他人，到底啊，你是听什么人讲呢？老师，我在刘氏哦，一名老丁所讲给我听。你敢知影迄名老丁是什么人？迄位老丁是谁？我无相识。哈，迄名老丁就是魏叔咯。什么？简单讲，就是魏叔所化妆。其实教主对你是一片情深，但是为怎样变成这款呢？多疑啊！魏叔现在就慢慢讲给你听。你甲教主本来就是一对真心相爱的情侣，可是你行为暴快，必须数次侵犯。因此不能时常陪伴在教主的身边。教主因为爱你至亲，也希望时时刻刻在你的身边。因此启门就母，拜师学艺，真拄好。在教书之中，车上罗秀。罗秀为了要完成伊的心愿，就收他为徒。但是因两人互相并唔知影。等到你下山，我才将此事讲给教主明白，并请叫教主暗中帮助你。到底我师讲到这个所在，你应该明白咯。原来姚梦真就是，对咯。到底你真聪明。姚梦真就是当教主。教主，我错怪你了。红粉，我无怪你，就是有爱侥幸。对，有爱侥幸也别离更真情。所以啊，以后你加一名得那个助手咯。哇，梦真啊！老师，你的心愿已经完成了。好了，现在第三件喜就是魏师要送给恁一项礼物，恁稍等咧。哎呀，老不死！你料我要创什么呀？花魂龙！新宝记红魂啊！花魂龙，今日你已经落入法网了。记红魂，你无君子，利用这个老不死了我！你若是英雄好汉，你应该亲手了我才对啊！所以，什么叫做英雄好汉？你就最好看。走！所以啊，亲手侵犯啊！是。我要对来去。免咯，一个去就太多咯。花魂龙，你希望我亲手了你吗？季红魂，你放我走，你若放我走，我可以送你真济金银财宝。使你一生荣华富贵享用不尽。无题。
拿起来！拔毛，冲出按摩台拔毛，开始要向各派人下手喽！教授，你身躯已经练到当身体骨，刀剑不伤。三人这种的金刚体，犹如大如天仙，万劫不坏。一方的挑战书，看你。哼，拔毛排行第3，变体高粱冲小甲。叫三人将武德文纳入拔毛统管，武德文乃正派，叫我听令以下派，真是轰动至极。既然冲小甲敢发挑战书，利用这个机会，顺便为天下渡海。来人咯！下身准备。拔毛赶紧显明来！以我一决雌雄马，你就是武德文，武德新娘嘛？这是武德新娘，今天变体高粱，有上武德新娘，两两相争，必有一输。刺激啦！武德新娘，最后给你机会，快向拔毛低头，性命保住。既然不肯，命归黄泉。变体高粱冲小甲，你以为你杀得了我吗？要杀你太容易啊！你可知情？我已经练成当今体骨，大如天神的金刚体了。冲小甲头上的银角，就是全部大如天神的金刚啊！当今体骨同样难度死劫，不愿顺从拔毛，就是这种的下场。哦，高手比赛，好惊人的拔毛啊！华山派新的剑王数码胜。新大新的剑，正在找找拔毛，来到中途，面前可是华山新剑数码胜。这时，你是不是在找拔毛？你为怎样知影？因为我也是拔毛在内。什么？那无非你就是拔毛排行第6，恰个双毛董娘娘。无错，这是董娘娘。看新的剑太低咯！中了7步独一定，行过7步必死无疑。本来我董娘娘的面容可比是相王一般。
但是被禁在航母塔，使我失去了不孝的道行，可恶的祭奠，不杀你，燃烧我冻娘娘满腹之恨啊！人有烦恼，只因看得太近；人有迷疑，就是想得太多啦。你是什么人？讲遐话是什么意思呢？恁三位有烦恼，就是看得太近，看上我咯。嗯？恁三位有迷疑，就是想得太多，想杀八魔。心中迷疑，就是恁的功夫，是毋是有办法胜过八魔？我讲对毋对呢？你八魔有什么关系呢？有相当的牵连，因为我也是八魔在内。什么？你是八魔在内？真呀！百十千足九名龙，排行第4咯。泰山三诺，可怜啊！杀啊！杀啊！春天莫地何里风，以温行金身万种，大开杀戒。瑞文顺天派，一莫到顶十派文，前后必消灭喽。八魔将军统治天下啦！青年会上一老叔叔来到南天山的石洞。青年，你讲修言就是被禁在此地吗？青年无法移动大手，又慌又急。师兄，开口成功，大手别开咯。哎呀，师弟，你总算来咯！修言，我找你好苦啊！叔叔，莫哭咯。师弟，代志紧急，你赶紧将我身躯按到天外天，3天内一定要赶到位，赶紧啊，赶紧啊！好，师兄，我爱你来去。八魔已经接到我的配信，3天内一定会到天外天。到时阵就是修天观大典神通的时刻啊！八魔接到条件书，纷纷向天外天进发咯。另外一方面，青年会上挨着济公也急奔天外天。3天后在天外天，修天观你有相当的胆量，敢当时向八魔挑战。这就是修天观证明实力的时刻。八魔如果失败，就听令于你。修天观失败者，愿以通天锤最为礼物。成交！八魔今天必定将你打败，再以通天锤到南天山结果这等的性命啊！双方战到最激烈，
小天官以八魔化成高度灵功，高度灵功冲上焚烧炉。 慢一卡步咯，慢一卡步咯。济公，济公，如果你紧一卡步，有可能丧命。如果我紧一卡步，也许可以挽救高调的性命。以你之命，换高调性命。 这是佛祖所言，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啊？钦佩钦佩，听你之言，大天官自叹独行千步啊！大天官，那小天官，小天官乃是我道去耶。 济公在天外天，经过了最漫长的一天。济公49天受难之期已经完了。是该做，哪里是嘎嘎嘎？往心走，哪里是嘎嘎嘎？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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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哎呀，想起了，寺庙是我家的。佛祖所言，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啊？济公，济公，济公，济公又开始行走天下，助人救世咯。 小济公，吃鱼吃肉是平常，千杯百杯好酒量，荣华富贵不在眼中。行劫中义，赌博暗量，法律无变现神通，普度众生，历尽沧桑，大慈大悲人人尊重。 我不济公，阿弥陀佛万古流芳。各位亲爱的观众，真假济公到这告一段落，多谢恁的收看。下档本团会推出更加精彩的好戏，请密切期待。最后祝各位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再见喽！